想一想，现在的人死得比生得还要快，实际上就叫是在收人一样。世界卫生组织统计，在全球呢，约有3亿4千万忧郁症患者，3亿4千万，而且呢，年龄越来越年轻，所以现在为什么很多孩子读读书突然之间成忧郁症、自闭症了，不愿意再去上课，害怕跟人接触。实际上，这病忧郁症已经是成为21世纪的对人的最大的伤害。我们学佛人就是要解决自身的思维问题。人命短暂，慧命宝贵，学佛就是要学出佛的样子出来。我们修心就是要修出菩萨的真心出来。在这个世界上，现在人跟人之间为利益而活着，尔虞我诈，五欲六尘的世界当中，我们怎么样保持自己一颗清净无碍的心？我们要去救度更多的众生，这就是我们最重要解决的一个问题。你让别人幸福，你会越来越幸福；你让别人法喜，你会变得越来越法喜；你让家里人越来越开心，你会越来越开心。天天学菩萨，天天做善人，这就是人间天堂了。